好，同学，我们接下来讲的部分是说，常常有些学生他们会在网络上遇到一些问题，就是他们的网页浏览器会被像 HAO123这样的一个网页程式绑架。那要怎么去移除它？哈，那其实有很多的同学试了很多次都没办法正常移除哈。那这边可以推荐一个程式，就是它叫做 Junkwhale Removal Tool 这个。那这一个它是可以移除 HAO123等网页绑架程式的一个好工具。那它的网址在这里哈，网址在这里。那同学可以在那边看一下哈。那这个呢，它安装完之后，你要下载下来之后，它就会像这个样子。它会打开一个小小的一个命令列的一个视窗，然后接下来这是它的一个设计者哈。那目前的版本是到6.14的版本。那同学呢，你们把它打开来之后，它就会开始执行，它会开始去检查你的系统登录档，检查你的开始的一些程式的集，还有一些应用程式。那等它全部跑完之后，它就会把这些网页程式从那个你的电脑里面还有浏览器里面把它移除掉哈。那它在跑的过程当中，只要看到现在目前还有出现那个 checking， 它是出现很多 checking， 就是说检查这个部分的时候，你就先不要急着把它按掉，先让它慢慢的去检查。那等它结束之后，它会告诉你哈。那这个步骤可能它在执行的时候可能会关掉你的网页浏览器，无论是你是使用 IE 或者是使用 Chrome 浏览器，它可能都先关掉这样子。那因为这个部分哈，就是说每个人的电脑情况就不一样，所以你使用这一套程式也有可能会移除不成功，或者是对你的电脑造成一些麻烦或者是问题哈。那这个部分呢，作者本身也没有办法帮你保证一些事情。那当然呢，我也没办法帮你保证什么哈。所以如果说你要去使用这套程式的话，那请你自己要有一个觉悟，就是你可能要自己负起责任来哈。如果不小心安装，然后应用这个程式而产生一些你电脑上的问题的话，麻烦请自行负责。好，就是这个样子。那我只是推荐一个可能对你有解决的一个方案哈。那这个 HAO123它其实是非常顽固的一个网页绑架程式，那它是来自于中国大陆啦。那这个部分呢，最好是说，如果说你本身对电脑不是那么的熟悉的话，你也可以请你的朋友们对电脑比较熟悉的去操作这个程式哈。OK， 以上是我的教学，谢谢各位同学，拜拜。